高通方面呢正式表白华为，希望能够得到华为的订单。那华为现在呢都是使用自己的CPU， 都是麒麟系列的。从去年8月29号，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无预警访华，那么中华为公司无预警发售这个华为 Mate 60 Pro 手机，搭载的 Mate 搭载的麒麟 9000S 芯片之后呢，那么各个这个分析显示都是7纳米芯片，震惊全球。那么此后呢，华为的手机都使用了自己的这个麒麟的芯片。那么如今呢，高通正式表白华为，渴望拿到华为的订单呢，实际上这意味着美国的巨头呢真的是离不开中国市场。我们来看一看高通公司是怎么说的，它是如何表白华为的呢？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呢，第一，高通呢最近公布了第三财季的业绩，那么总体表现呢还是不错的，净利润呢来到了21亿美元。那么高通公司它的整体的这个业绩表现呢，和去年同期相比呢增长了18%。但是呢，高通公司方面，他在整个财报发布上面呢，有一点呢，有一个数据本身呢，让他感到有点不爽，那么我们知道，高通公司最主要的是做的什么业务呀？就做的手机芯片业务，对吧？手机芯片。我们现在线上有213位朋友在线，我们点赞呢只有179位朋友，请大家点击视频下方左侧白色的大拇指按钮，帮主播点点赞啊，给我。这个把它点成黑色，这样呢就可以让更多的朋友呢看到我们的推播，好不好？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我明天开车会穿越洛克之路，会穿越反正呢是这边的这个风景非常秀丽的海拔4000米的一些路段，大家如果喜欢的话，我也到时候可以给大家开直播看一看，好不好？但是具体怎么回事呢？怎么做呢？我也不知道，那路两边有没有很好的停车的区域呢？还不知道，反正呢看看情况。那么我前面说了。这个手机芯片呢，作为高通公司的主要收入来源呢，那实际上呢，它同比增长12%。那么，但是这里面我们再看另外一组数据，就知道我为什么说美国的科技巨头、美国的芯片巨头离不开中国市场了。因为在高通公司最重要的这个销售收入来源手机芯片方面呢，来自中国智能手机制造商的收入同比增长了50%。那换言之呢，大量的这个手机的芯片呢，实际上它的客户呢都是中国市场，但是现在对高通公司来说，有两件事情呢是很大的隐忧。也就是说，过去啊，谁都需要高通，就像现如今谁都需要台积电来制造3纳米、2纳米的芯片一样，对吧？如果突然之间冒出一家公司说，我也能够制造2纳米、3纳米的芯片，我也能够做到非常好的制程啊，就是说我的良率呢也非常的好。如果有一家公司真的能够干到这个位置上的话，你想想看，三星公这个台积电公司，即便现在业绩很好，那你台积电公司是不是也会面临非常大的挑战和压力呢？我想这是肯定的。我们看两组数据，第一组数据呢，就是华为公司现如今100%的手机芯片呢开始使用自主的，当然它一些低端手机还有一些高端的存货，高通的存货可能会用一用，但是后续呢，华为海思、华为的芯片制造的供应链呢已经逐渐的走向成熟，所以华为继续使用高通的可能性呢几乎就是零，这还不是最要命的。从高通的角度来说，它在这个全球的手机芯片，它的巨额的增长、巨额的业绩表现呢，有50%来自中国。大家要知道，假如中国有家公司能够为华为供应它先进的 CPU 的制造，请问是否有可能有另外一家中国本土的手机芯片设计公司，上海的展讯，开始设计出也还是不错的芯片，然后呢，让这个中国的华为的上游芯片生产供应链来进行代工，从而呢怎么样呀，把相关的芯片呢卖给中国的一些手机厂商，也就是会走向这个台湾的这个一些芯片手机设计公司它的一个这个路径呢，这种可能性呢现在已经越来越成为现实。尤其要命的是什么呢？高通公司肯定也注意到了，最近呢华为公司会组织一个发布会，但是这次发布会的主角呢不是华为消费者业务部门，不是余承东，不是华为手机，也不是华为的汽车，而是谁呢？是华为的海思芯片部门，对吧？那么在中国大陆成长出一家像联发科这样的企业，直接对高通公司的业绩产生直接冲击，或是未来产生直接冲击的可能性正在越来越大。这件事情本身，同意的朋友们在评论区扣个一。
啊，这是高通公司非常担心的，非常担心的。因为一旦出现这种情况的话，那么中国方面等于说芯片被卡脖子的问题呢，可以说大部分的被解决了，不能说完全解决，在先进芯片方面呢，可能还是有一些压力，但是呢，基本上啊，这个被解决的这个程度呢，就来很高了。那么因此呢，我们看到高通公司在此之前呢，这个受制于美国的限制，那么也没有把它的 5G 芯片，把它的一些这个价格性价比比较高的芯片，或者说它的一些旗舰芯片卖给华为公司，对吧？华为公司在两三年的时间里只能使用它的 4G 芯片，说起来也非常的窝囊。面对华为的 5G 麒麟的全面逆袭，那么今年华为在下半年的海思芯片设计公司团队将会一场发布会，就如同高通此前的发布会一样，那么面向非华为体系内的芯片这个呢进行出售，也就是说呢，华为海思芯片设计部门将会成为一个独立的芯片设计公司，然后呢向全球，当然主要是向中国的这个需要芯片的，比如说手机终端厂商、汽车厂商来提供芯片，啊，华为就不再是海思手机处理器的唯一的用户了。如果海思的这个 CPU 首先有可能会用在你比如说荣耀手机或者其他什么手机品牌上的话，那么就意味着，对吧，这个瓶颈啊，这个供应链的障碍呢就已经被攻破了，因为已经不仅是华为了，其他公司也用海思的芯片了，对吧？那你制裁海思，你制裁了这么长时间，你制裁个毛线，对吧？你制裁了什么东西呢？啊，我们也都知道，当时美国制裁华为的时候，其实最主要的就是掐断华为的半导体，手机呢是最直接的表现，在终端消费者感受很强烈。其实本质呢是华为海思受到了影响最大。华为海思的总裁叫何庭波，是一位非常优秀的芯片领域的领导者啊。那么他在当时呢发表了一篇公开信，说致华为海思兄弟姐妹部分的一份公开信，信中就说，这个一夜之间呢，华为海思所有的备胎计划全部转正，过去所有的努力呢也终于能够派上用场，现在是打仗的时刻了。那么华为海思在过去的几年默默无闻，其实啊不断的备战练兵。那么华为在去年发布的 Mate 60的麒麟 9000S 就是华为海思的可以说是巅峰之作啊，当然不是巅峰了，应该说叫做什么呢，关键之作吧，关键之作。未来华为海思肯定会推出很多更好的芯片，对吧？那么最最重要的是，华为海思的手机芯片开始供应非华为体系，这个事情其实就进入到了联发科和高通的这个传统的竞争领域。另外中国还有一家本土型企业叫做展讯，在此之前呢，展讯通过和中国的在非洲地区的手机巨头叫做传音公司的合作呢，在非洲地区已经开展了大量的手机的这个销售，那么它的手机的芯片的市场覆盖率呢也已经非常的高。那么这件事情本身对于这个我们说希望能够在中国市场获得更高市场份额的高通来说呢，显然也是一个潜在的压力。毕竟呀，这些手机芯片本身可以从中低端的手机芯片开始做起，所以面对华为 5G 麒麟的全面逆袭呢，高通的表现是不安，于是乎开始放话，希望继续和华为之间的合作。也就是说，高通必须要探出一条道路，未来当中国的众多手机芯片公司开始制造出相对不错的芯片的时刻，高通公司如何在中国市场竞争，以及和相关的企业供应链上的关键企业来进行合作啊，这件事情非常重要。高通的技术许可业务的总裁在最近的财报发布的电话会议上说，华为一直是高通在接触的公司，就像其他公司一样，高通公司一直在推进和华为公司的谈判，那么希望未来呢能够继续和华为公司合作。这家美国的芯片巨头并未对华为许可证撤销所造成的收入影响做出估计，那么当然包括专利，包括芯片合作，包括其他领域的合作一样，那么未来呢，实际上高通公司希望和中国所有的这些科技巨头们都能够有所接触。那么这件事情本身反映的一方面是华为的这个竞争实力，美国过去几年打压的失败，应该说这种失败的这个最终定论呢已经越来越清晰。那么其实还有另外一点呢，那就是中国的整体性半导体产业的发展取得了进步，和刚才讲的第一个话题呢也是相关的。那么另外一方面，现如今呢，我们看到最最重要的是，这体现出中国市场的巨大影响力。高通公司最赚钱的核心部门，它的手机芯片部门，50%的利润来自中国市场，50%多的销售额来自中国市场。那么这体现出中国市场的巨大影响力。那除此之外呢，我们看到中国市场的影响力呢，也是
啊，在其他的领域当中表现得非常突出。你比如说，中国现如今已经成为韩国半导体的最大市场。在今年的一到七月份呢，那么韩国半导体对中国的出口超过了5400亿元。那么这个数据本身呢，也反映出中国市场啊，中国在全球半导体供应链当中的关键作用、重要地位，以及韩国半导体产业在中国市场强劲增长的势头。为什么呢？美国不是要脱钩断裂吗？不是要和你的盟友搞这个小院高墙吗？不是要搞友岸外包吗？不是要搞盟友供应链吗？不好意思，你最主要的盟友，美韩盟友，对吧？那么美国在韩国还有大量驻军，结果呢，韩国大量的芯片卖到中国去，韩国和中国之间在半导体生态的合作方面呢，紧紧的抱在了一起。所以很清楚的啊，美国的做法呢，大部分的公司、大部分的国家呢，肯定要应付一下，对吧？不管怎样，这老大，这个所谓的老大呢，即便是这个架子呢越来越空，对吧？但是这个面子呢还是要给一下的啊，还有很多涉及到其他的外交、军事、政治复杂的问题，所以呢响应一下。但是呢，该赚的钱呢一分都不少赚，该想要获得的市场份额呢还是要努力的去获得市场份额。那么我们看到，中国市场呢，中国在供应链当中的地位呢，并没有受到美国所谓的打压呢，啊，好像有什么根本性的变化。包括美国自己，我说呢，中国这个对美国的商品的出口呢，美国加征了各种关税，从特朗普到拜登都在不断的加码，但是中国对美国商品的出口额呢，却在不断的创下新高，中国对美国商品的这个顺差呢，也是在不断的创下新高。那你说你在这里搞来搞去，对吧？搞各种制裁，你搞了个寂寞，对吧？有什么样的核心的意义呢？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韩国方面呢，那么在中国的半导体出口在七月份的时候呢，出口同比增长了 13.9%， 来到了574.9亿美元，连续十个月实现同比增长。但这里面呢也有很多是三星在中国大陆的各种产品生产线，他们需要这些芯片来进行生产，然后呢卖到全世界去。这也体现出呢，中国制造在全世界的供应链体系呢还是非常完善的啊，这个链条呢也是非常强、非常长的啊，非常长的。那么这个呢反映的是这个中国市场对于韩国三星电子来说非常重要。而另外一方面，都说这个中国的啊电动汽车发展，中国的汽车产业崛起，对吧？可是你知道吗？全世界的豪华汽车品牌都在争相进一步的布局中国的电动汽车市场，或叫做中国的汽车市场、智能汽车市场。你比如说，最新的消息是，这个德国的豪华电动汽车品牌梅赛德斯奔驰呢，最近就获得了中国政府的批准，可以在北京开展 L4 级别的城市和高速快速路的自动驾驶的测试。朋友们要知道呀，这是一个国外的汽车品牌，对吧？奔驰嘛，这个是德国的。那么奔驰能够获得在北京，中国的首都，开展进行 L4 级别的城市道路和快速道路的自动驾驶测试，这反映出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或者叫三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这个各个全球的著名的汽车品牌呢，其实都知道中国的汽车，我前面说了三个第一：制造第一、出口第一、消费第一，对吧？你这个在这样一个市场当中呢，你说你不去布局、不去深耕细作，那是绝无可能的。你一定要在这个市场当中呢获得一定的江湖地位，否则呀，你以后在江湖中呢就没得混了。就是道理呢就是这么简单。那么因此呢，很清楚，梅赛德斯奔驰就申请向这个中国政府呢来申请，说我们要展开 L4 级别的智能汽车的驾驶的测试。那么中国方面呢怎么样呀？敞开大门，只要符合我自动驾驶测试的数据安全、道路安全、各种法律道德标准的，没关系，我们中国搭个舞台，我们制定好的规则，欢迎全世界所有的企业、人才，对吧？单位、什么组织都来我这里发展。哪一天把联合国也搬过来啊？什么国际、什么各种组织都搬过来，没毛病啊。我们呢，要搞一个符合联合国标准的、符合国际贸易这个公平竞争的这样一个环境、这种规则。所以奔驰能够拿到这个牌照，请问华为的自动驾驶的技术，它能够在美国拿到这样的牌照吗？不好意思，连华为手机都卖不过去，连大疆无人机都不行啊！各种各样的搞你，对吧？一天到晚的就折腾你，是不是？这就是现如今的差别，这就是中国对外的这种开放。当然，反映出中国在自动驾驶方面呢，应该说是布局长远，希望在未来呢能够有所作为。其实最主要的一个案例呢，就是在武汉的这个罗博快跑的无人驾驶出租车已经大面积的运行，对吧？可是美国的
特斯拉的Robotaxi 呢，现如今啊还没有开始特斯拉方面呢又开始对外宣布要推迟新车的测试，新车的上线这个 Robotaxi 服务的这个上线。那么这个事情本身呢，我想也是反映出这个特斯拉或者叫做美国的自动驾驶业务呢的的确确也面临了很多挑战。最近美国华尔街日报出具了一个非常长的一个调查报告，指出了这个特斯拉的自动驾驶功能导致美国200多起的交通事故的直接伤亡等等。那么这个事情本身呢，最近对于特斯拉的这个股价呢也造成了冲击。那么就意味着呢，马斯克不断宣称的所谓纯视觉的这种这个自动驾驶的这个技术路线呢，可能呀很难解决很多问题。在美国华尔街日报的这个分析报道当中特别谈到一点，就是特斯拉的纯视觉驾驶呢，在黑暗的环境之下呢，它很多时候识别不到一些物体，比如说黑色的物体，对吧，它识别不了那么这种情况之下呢，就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后果。那么根据介绍呢，抱歉，那么根据介绍呢，中国政府所开放的 L4 级别的车辆的自动驾驶呢，其实是可以满足在生活中绝大部分场景的驾驶任务，而且呢不需要驾驶员来进行接管。那么具有哪几个特征呢？为大家做一点简单的科普。第一个呢，测试车辆搭载的很多很多的传感器，这当然了需要实时检测周边的环境数据等等。第二点呢，是冗余，这个配置非常冗余的算力。为什么呀？因为自动驾驶智能驾驶呢，它不能够搞死机了，对不对？它不能够开着开着死机了，系统挂掉了，那这不是麻烦了，对吧？那怎么解决问题呢？那这个万一汽车死机了，那这个肯定会出交通事故的，这个风险呢是非常大的。那第三个是什么呀？在繁忙的城区路段呢，可以轻松的进行泊出车位、掉头、驶出环岛、无保护左转等等这些动作。在高速路段呢，还可以实现前车减速时自动变道、自动通过收费站等等这些动作。在极端条件下，执行最小风险策略，自行找到最安全的位置停靠。换言之呀，比现在市场上所看到的这个各种 L2 级别的自动驾驶呢，那是要先进很多。而且呢，我们也看到这个奔驰获得了这个自动驾驶的这个在北京进行 L4 级别的测试的这个权限呢，也是继成为全球首家在欧美实现 L3 级别自动驾驶商用的车企，在去年成为首批获准在北京开展 L3 级别高速公路道路测试的企业之后呢，再一次获得了在中国北京实现 L4 级别自动驾驶的这个企业。那么这个事情本身呢，真的是反映出了中国政府在自动驾驶方面希望能够大刀阔斧的进行推进，能够有很大的成就的一个算是一种期待，或是呢一个这个政策的布局，政策的这个利好。那么因此呢，很清楚的，奔驰公司能够获得这样的资质呢，肯定也是希望在中国市场能够大有作为。所以呢，现如今奔驰在中国的投资呢，包括研发中心的投资、软件开发呀，各种各样的投资呢，也在加速当中。所以说呢，中国市场的影响，前面介绍了高通公司的案例，介绍了韩国的半导体的案例，又介绍了梅赛德斯奔驰的自动驾驶汽车的案例，实际上都表明了一点，中国市场你说你离开，你美国的这些巨头们你离得开吗？更不要说其他的，我举最近的例子，最新的一些报告，美国的半导体最核心的供应链企业应用材料和科磊在中国大陆的市场份额占据全球的份额来到了新高 40% 和 42%， 对吧？你说这是美国的科技巨头吧，是不是？这是美国的芯片企业吧，是不是？那么它究竟如何去做到这一点呢？那也非常非常重要，反映的是现如今的整个这个产业发展的一个大趋势，也是一个未来宏观政策走向的一个大势所趋。那么另外呢，我们也看到香港媒体最近呢曝光了一些新的消息，就是富士康企业呢把很多工厂呢又重新搬回到中国来进行生产一些进行生产，包括手机啊、电动汽车这些内容。那么这个数据呢来自于香港的亚洲周刊。亚洲周刊8月5号呢就报道说，最近一段时间呢，那么过去把一些低端制造业向东南亚啊、向南亚地区进行转移的，向发展中国家进行转移的这种浪潮之下呢，那么富士康把苹果的手机的生产链呢就在疫情之后有一些转到了印度，有一些转到了越南，但最近呢却出现了逆转的情况。特别是在7月下旬的时候，我们看到富士康就宣布将在河南郑州投资10亿元人民币，要盖新的事业部的这个总部大楼，要扩大整个供应链条，吸引更多的订单。那么富士康在中国内地呢也
进入到招聘的旺季。那么这件事情本身呢就反应非常之大啊，我们看到iPhone 16等很多的华这个苹果的旗舰手机呢，依旧会在中国内地进行组装。那么在河南郑州呢，富士康布局也非常之深。当然，富士康的回归呢也不是偶然。印度和越南在失宠背后的根源还在于它的劳工的素质、工人素质，整个产业链还有基础设施呀也是不足。包括印度的工人受教育程度呢远不及中国。印度组装的 iPhone 的良品率呢只有一半。那么50%的退货率这个事情啊，是苹果是难以招架的，富士康也难以招架。越南和印度的供应链不齐全呢，也是另外一个主要原因。虽然两国的人工成本呢确实是低于中国的，但是你的这个整个的啊，你整个的这个啊，这个其他方面的成本呢将会高很多。退货率50%，良品率只有50%，你说这样的制造水平实在是太差了。另外一方面呢，印度和越南电力系统落后，那么在工厂生产的电力高峰期来临的时候，经常面临限电的限制。印度民间的偷电现象也比较广泛存在，进一步呢提所分享的这个所看到的一些啊基本的一些状况。好了，这是我们为各位朋友分享的第二个话题，就是高通公司呀正式对外宣布说，希望能够继续得到华为的订单。但是呢，华为既然已经研发出来了最新的芯片，就不再可能使用高通公司的芯片。但是现实情况是，美国巨头们的确离不开中国市场，这是一个在数据层面所反映出来的事实。